今天呢，我出发去北京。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 vlog。 这次我又来到了北京，之前我来过一次北京，是在去年的冬天，那时候很冷，没怎么在北京玩。这一次刚好是在夏天来到了北京，虽然有那么一点点热，但是还好，所以我可能会去上次没去的地方去玩一玩，比如天安门，上次特别想去，但是因为实在是太冷了，手机都撑不住啊。这次来北京的主要目的还没有告诉大家，这次来北京的主要目的呢，就是参加搜狐的国民校草大赛。那么这一次是复赛，如果复赛进了的话，接下来还会有比赛，还会有比赛。现在呢，我准备吃点东西，因为从今天早上开始到现在，我只在飞机上吃了一点点的飞机餐。我吃完东西之后，我就会去天安门，所以我们待会见。现在我来到了天安门这边，但是他那边好像在维修那个外墙，所以我不能进去。我刚刚问了一下我同学，平时的话他是可以进去的，但是这一次运气不是很好，他在维修，就是外墙那边他在维修，所以我进不去参观。然后今天北京的天气好像比较极端，会有暴雨，然后带有冰雹的那一种，所以我不能在外面待太久，还要回酒店。幸好我现在回来的早，现在已经开始在下雨了，说不定等一下的话就会下大暴雨，因为现在也正在刮风。本来呢，今天是想出去外面吃的，但是因为北京天气的问题，所以我不得不点一份外卖。那么一般来说，我旅游的话，我都会点健身餐，因为想要保持身材，吃得干净一点。但是这一次我想来一个 cheat meal，所以我点了一份这个。这个呢是一份薯条，这是鸡腿，这是一个汉堡，所以这就是我的晚餐。现在呢，我已经吃完饭了，也洗完澡了，然后准备早点休息，因为明天要比赛，比赛加油，明天见。刚刚在楼下吃完早餐，这个早餐是由他们酒店提供的，然后现在我已经吃完了，准备去搜狐大厦参加比赛。拜拜，待会见。好吧，我低估了今天的天气，今天北京的气温是21度，然后现在刮的风挺大的，所以有点冷。我现在在的这个位置呢是中关村，然后搜狐大厦就在我前面，然后马上也就快要到了。
刚刚比完第一轮比赛，我感觉我已经凉了。杭州132，第一轮第一组，我就念淘汰的选手吧。嗯，第一轮第一组只晋级六人，然后九人淘汰。嗯，然后淘汰那个晋级的同学就可以在这边专心的准备才艺了。淘汰的同学就可以撤了。然后第一轮第一组淘汰杭州041。杭州041。OK， 我现在又重新回到了酒店。正如大家在上一个画面中看到的一样，我被顺利淘汰了。到现在为止，我已经完成了我北京致力于的其中两项计划。一个是去天安门，昨天我已经去过了，今天是比赛，那么我也已经比完了，也已经被淘汰了。那么第三个计划呢，是关于健身的，因为我女朋友马上要比赛了，我要给她备赛，所以我打算把这个备赛的过程的一些东西把它给拍下来，做成一系列的视频，你们可以持续关注一下。等下我要开始做计划了，现在呢，我先准备去吃个东西，然后在北京再待一晚上，明天回广州。